第一个，哦，我想说的是，这个 Cayman GTS 它的转弯能力很大程度取决于你的刹车技巧，还有你在弯中，哦，你这个油门收放的技巧。保时捷的跑车不在于你用多快的速度丢入弯道，哦，不是丢入弯道之后你把这个方向盘油门放着你就不管了，带着刹车进弯前大家踩一下刹车，松一点点刹车，切过弯之后你会发现你的刹车技巧会关系到它的这个弯道中的循迹特性。第二个重点，出弯的时候呢，它有后轴这个 PTV 左右轮内外轮的差速跟扭矩分配的系统。因为今天湿滑，所以我们对于油门的控制要更加的细腻。哦，带着弯，快过弯顶点了，加一点点油门，哦，再多一点点油门，再多一点点油门，哎，哦，是不是？跟上一代 2.5T 最大的不同就是，这个 4.0 虽然不是它最紧绷的调教，不是 GT4RS 那个500匹9000转的 4.0 的引擎，但是它这个线性的魅力是丝毫不变的。哦，你可以把油门切成十段，所以你要不断的去尝试在弯中，第一个你要找到你的油门的时机点，你的刹车跟油门中间同时离开的时间越短越好。也就是说你把刹车用到最后一刻马上开始点油门，那你可以从三分油门、四分油门、五分油门，甚至你可以从三档过弯来开始去寻找它的出弯的极限。好，那我们现在是在二档的情况下，我因为今天湿滑，我不会把它用到七八千转的转速，但是这个特性是很明确的。你要带点刹车就很滑溜的带过弯顶点，从这个弯比较急推到二档，带刹车，好，出弯，带刹车，降档，带刹车。即便是这个比较高速的弯，你也可以发现，你带着刹车，它是让你可以维持在你比较理想的线上面。当你熟悉了刹车跟油门特性之后呢，你可以来体验一下这个马的操控的魅力。你的引擎，整个车的重心就在你的身后，所以 Cayman 的动态是极其敏感的。像这种很急的弯，其实我不需要退到一档，这时候很急的弯，我要拿捏的是不出弯的油门转速。哦 ，PCCB 大脚一脚刹车，带着弯顶点，然后弯外线出宽哦。带一点点滑，这个是最理想的状态，但是滑多了速度就慢了。这种小角度的弯，基本上你不用担心的是转向不足，你要说担心的是怎么样利用刹车的重心前移去提高它进弯的这个准确度。沿着内侧，然后带一点点滑。它这个变速箱，你看非常的有脾气啊！下坡路段很有韵律的把重心往前加深油门，定档 ，DCCB 刹车，带一点点刹，加深油门，切入外侧后。啊，真的很可惜，因为天雨路滑，没有办法好好的去体验它的操控极限。但是我想透过我刚刚讲的对于刹车还有油门细腻度的控制，你都掌握了一定的技巧之后呢，那你再去探索它在弯道中这种中置引擎的这种车身有韵律的摆动，哦，然后你再慢慢的去探索，你再多点油门让它车会带点滑，让你更容易去提前瞄准弯心去加深你的油门。我想这个都是 Cayman GTS 4.0 或者说保时捷这种中置后驱跑车的精髓。所以呢，我必须强调的就是，包括911也好，包括 Cayman 也好，尤其是这种 NA 大排量的非常线性的这种出力，
它的转弯能力很大程度取决于你对于刹车跟转向的这种控制，还有你在出弯点你对于整个后轮抓地力最佳效率的拿捏。我那先具备了这些基础之后，你才有可能慢慢的去体验 Cayman GTS 甚至是 GT4 RS 的真正的精髓。那很多人会问啊，那我到底要买 GTS 4.0 还是要买 GT4 RS？ 那我想这个我们之前也提过了，就是 GTS 毕竟它是 Gran Turismo Sport，所以它兼顾到它一定的日常的实用性跟舒适性，所以还好它配的是米其林的 PS4S 的轮胎，所以在这样的天雨路滑的路面，我们至少还比较稍微敢去 push 一下它的这个抓地极限。但是如果是 GT4 的 Cup 2轮胎，甚至是 GT4S 的 Cup 2R 轮胎，那其实今天我们也不用试了，我们也说不出个所以然来。那么 GTS 4.0，我想它价格其实跟 GT4 落差不是那么大，但是它拥有 GT4 至少90%的性能，但是却有它150%的舒适性、实用性哦。而且相对的，它选的这个跑车座椅电动多项调整，坐起来也蛮舒服的，不像 GT4、GT4RS， 你不选它那个赛车座椅，那就很磨掉肉啊了。哦，所以今天我想这个 GTS 4.0 虽然有遗憾，但是也算是清楚的交代了它的整个动态表现，还有它跟 GTS 2.5T 时代的不同。哦，那当然所谓的它跟911之间的这个玻璃天花板，我觉得等到我们来试 GT4RS 的时候，应该就可以去挖掘出更多巧妙的设定跟不同之处。好，今天的试车就到这边，我们下回再见。